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对啊，你马死是吗？公主灭大圣56岁大寿，你马死。招财进宝，寿比南安。好，拜拜。今天是我老师的生日，于是乎我准备了这个寿桃，这个代表我老师的寿。你马死是吗？公主灭大圣56岁大寿，招财进宝，寿比南安。好，拜拜。